不，这罐子已经泡了半个多月了，感觉那个劲不够了，再加点东西吧。加里头去。你一天在整这些是不？3天不打就上房酒啊！我跟你说个事情。我靠，还有这种事情啊！我说的还没说。啊，不好意思，状态起走了。来，你先说，你先说。我今天在这儿买菜，遇到个老板儿。男的女的？我给你看张他照片，他是他的客户。哦，这挺清纯的嘛。我烦死他了。一看就装清纯的，说实话，真的知人知面不知心，绿茶，老绿茶。今天早上跟他聊了哈天，觉得还可以。可以啊，所以说我们看人不能看表面，要大家相处哈，相互了解下才晓得。但是他今天说的话让我很生气。顶级绿茶，真的，这个人连我都骗了，真的是高手。最后我们两个还是误会解开了。所以说很多事情啊，不能看表面，日久才能见人心啊，晓得吧？哦，怪不得我啥子事都愿意给罗桑哥说，罗桑哥真好。不对哦，嘴角空空空的，还是给他整点东西来喝。我跟你说，过去休息啊，去吧。哎，你过去休息。哎，大家也可以后头再聊，但是吹锅的问题马上必须要解决。放到哪去了？这在。就是这个。不用造得太细，这么就差不多了。然后把这个粒粒盖盖切下来。这个粒儿辛辛苦苦。终于挖好。把刮好的白粉放到里头。拿点枸杞给它打成。加水。盖起。还有个盖子拿起来，大锅鸡蒸它个20分钟，把粒儿放到这个蒸个20分钟左右差不多。别水蒸，给它蒸个20分钟。别起水，给它蒸个20分钟就可以了。时间到了，看好了。来，那，你快洗洗来，把这个汤，把这个把的水喝了啊，喝了之后把这个水，好吧？这个这么烫我咋吃啊？呀，绿茶干了来要去。你咋那么贴心呢？这咋有点苦呢？这个比较苦，晓得吧？这个叫回甘，海拔4000多瓦下来的，你开玩笑，真的是。现在马上满级了，所以说啊，每天我就给你蒸一个啊，吃了好多天。看我这个才蒸得好，蒸了里头的那个白木跟着这个料都混到一堆了。老哥，你真好。说这些，我不对你好了，对你好了是吧？